我喜欢浪迹天涯，然而志在四方。怎么样？以后请叫我刘大夫。我搞这事儿可不是为了好看啊！今天有特殊任务。维修诉求：一、屏幕更换；二、清灰换硅脂和导热凝胶；液晶换成相变；三、笔记本整体检测硬件有无维修更换；四、笔记本外壳灯带这个卡座搞丢；故障描述：屏幕有一条条纹，D壳上的灯带卡后弄丢；电脑为二手，所以看看有没有维修痕迹。重点来了啊！特殊诉求，有一点强迫症，如果不影响手感。然后波哥方便的话，戴个手套进行维修。我买了3副薄的手套和电脑一起邮过去。如果不方便的话，就正常维修。像这种要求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。你要说带个东西吧，这个就算是再薄，它还是有点影响的啊，懂的都懂。来，我们今天克服困难，继续干活。确实比较讲究啊，电脑都已经敷了膜。哎呀，哦，它这是这个膜导致的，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电脑掰坏了呢。应该是可以正常开机的机械啊，先看一下。屏幕啊，有一个非常细的横线啊。这屏幕如果不太挑剔的话，还可以凑合使用。但是这个机器配置应该是比较高的啊，分辨率可能也比较高。i7 12代，这应该是配的3060显卡啊，16G 内存，512的固态，属于中规中矩的一个配置啊。果然是3060啊。好，我们先来操作内部啊，最后来更换屏幕。机器应该是拆过啊，正常如果没拆过的话，这一颗螺丝应该直接取不下来。里面有一个防掉卡片。我有点好奇的是，既然你有强迫症，买个二手电脑，那是不是用着总会有点不得劲儿？说实话，这个整个机器的外壳啊，保养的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又来死亡卡扣了，今天我们换个角度啊，拔电池这一边。他说的就是这个卡片啊。没有，哎，是不是两边的卡片都没有了？这还有点费劲。想找这个东西还不好找，想换吧，这两个东西得一起换，还有点费劲。呀，我发现这个机器漂亮的很呐，肯定没有拆过啊，防拆签都有啊。这是华硕的防拆标签啊。硬盘是绝对是原装的，哎，但为什么只有一条内存呢？按理说都是双通道嘛。哎呀，这个机器确实不错，我认为应该是没有动过。好了，我们就不动它了啊。说句公道话呀，这个机器真的是一点都没动过啊，100%纯原装，可以拍着胸脯保证。这都不像是一个二手的机器啊，买的二手的机器啊。注意一下啊，液态金属不要着急立马往上掀啊，很容易这个露出来，所以我们要小心一点。果然是液态金属 ，CPU 这边液态金属啊，你看，只要是液态金属，中间部位啊都有或多或少这种啊烧黑的这种痕迹，也是漏的比较厉害了，全部都漏到边上了啊！哇，这个东西很有意思，你看，还有这样的烧干了、烧糊了。拆液态金属啊，第一步就是排雷，一定要先把这个东西全部给它清理掉之后啊，再去做别的操作。我们也不打算再用液态金属了，所以把这个保护膜啊，给它拆掉，因为这里面吸了不少这个液态金属啊。像这上面有这个残留的液晶啊，烧干了。有一些小疙瘩，我们可以用砂纸打磨一下啊。这个越平整接触的越好，跟晶体接触的越好 ，CPU 的晶体。好，这样的话，我们整个的消毒工作就结束了。哎，这个机器几乎就没怎么用过嘛，你看风扇上一点灰都没有啊，都一尘不染的。哎呀，现在最大的工程就是它这两个卡扣怎么搞。3 days later， 买回来了啊，2个灯光排线的卡座，这东西还不好找啊，量了半天，比划了半天，完了，这不是天塌了吗？我比划了半天，怎么感觉不一样呢？去了个毛线，大了1倍呀！哎，但是这个排线，你们这个针脚数我都量过了呀，
排线、针脚数都一样，但是座子整体大一些的，用到能用，就为这玩意儿等了几天，结果还不一样。有时候修这种小东西反而特别费劲，它配件不好找，你知道吧？它这东西它有没有一个标准的名称啊？本身它也不是说经常坏，你按机器型号搜它也搜不到，你按卡子的这个针脚数搜，但是它大小不一样，规格都是不统一的，那就只能去我的料本里面翻一翻啊。从我几百篇料本里面啊，就翻出了一片是完整的。功夫不负有心人呐，这非常完美啊，这两个都是完整的。哎，不对呀，哦，这一片只有一个，另一个也坏了，这个是两个都在。有人说能不能直接换一个这个卡子啊？这个可以把这个拆过去，但是它很容易掉。这个东西只要掉了之后啊，你再卡进去，平时一碰它就能掉。但是你把它卡上，就是如果不动它没事儿。所以我们今天决定啊，这个带座子一起换，不要单独换这个卡片。换这个卡片确实特别容易掉。座就一次性的把它做完美啊。拆这个座我们可以用反面加热啊，你要正面加热的话，温度得掌握的特别好。不然的话，一吹就变形了或者烧糊了啊。这个往上焊的话，我们既要保卡座，又要保主板啊，所以，比较安全的方法是用 BGA， 但是会大材小用啊。我准备这样，因为这边的一个啊反面基本上没有元件，是一个空板，我们用风枪，然后这边元件比较多啊，我们用 BGA 焊一下啊。取跟焊同时操作啊，相当的完美啊，达到工厂化标准的。下一步我们开始做散热啊，做散热两个方面，一个是贴相边片，另外一个他想换这个导热凝胶啊。其实说实话啊，这个导热凝胶这种状态没有必要换，但是既然粉丝提出来了啊，我们主打一个宠粉，你说让我们怎么干我们就怎么干。全部清理掉。这个东西说实话换是好换，但是清理是真的费劲。接下来我们得换屏啊，屏幕这边确实应该干净一点。尤其是我们搞这种维修啊，大部分机器里面比较脏，所以手上真的是可能确实有时候比较脏啊，尤其是摸到屏幕那个。一摸就是个大黑印子。分屏，粘得真紧，抠了半天呢。BOE 它用的是一个京东方的屏啊。关于换屏这个事儿，前2天被人骂惨了啊。因为它原机是一个夏普的屏，我们就给它换了一个京东方，但是参数啊、屏的参数什么的完全一样啊。这个原因是这样，就因为我们拿货来都有自己的渠道，这样我们会觉得它的质量靠谱。刚好呢，它可能没有这个夏普的屏，就发了京东方的，我们也没多想，但是屏的参数完全一样，结果给人换上去，他说我们换的这个牌子变了啊，跟人协商也协商不通，最后这个事儿还没解决。所以我们也要从中吸取教训，所以我们现在换屏啊，完全啊就是换一模一样的牌子，一模一样的型号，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是屏的一个参数啊，这俩完全一样的。非常完美啊，很快我们就可以收工了。哎呀，真费劲啊，它这个胶啊，它能粘到我这手套上。戴了个岩石手套啊，本来半个小时能干完的活，硬生生干了1个小时。手术完美结束啊，刚好中午12点。我现在也算是编内人员啊，加班以后是不可能给你们加班的，准时下班。OK 不 OK？哈日少不哈日少？